家里有麻将机的朋友啊，注意看一下，有很多情况是不需要大家叫维修师傅的，自己都可以搞定。关键是你要知道是怎么动手啊，怎么从哪一个步骤开始，然后你才能知道怎么去处理啊。我们现在看一下，凡是出现故障，一定揭开这个压框，打开这个面板，然后我们来观察一下啊，观察一下。你比方说出现这个数字1啊，数字1就是大盘里面要看一下有没有麻将。如果大盘里面没有麻将，它能够转动出现1，那多数都是少牌的故障，或者机头这里啊，最后一张牌它没有推，就会出现故障报警1。这种情况的话，就是调整一下这个上面的螺丝，或者把这个地方光控这里用牙刷刷一下就可以解决。如果是这里没有牌，那你得找一下是不是掉地上了，或者在这个输送槽里面没出来啊，到处找一下。按一下这个升降，大盘不转动，它基本上都是属于大盘电机坏了，或者是大盘电机的插线坏了啊，跟主板的插线坏了啊。然后出现故障代码2，就是这里数字如果是2。这种情况一般它会出现2种现象，一种就是这样升降不停，一种就是这个按起来没有任何反应，就是故障代码2。升降不停一般是这个线路板或者是这个中间这根线啊，这根线断掉，或者是下面的磁控线坏了，或者是主板坏啊，大多数是这几种情况。如果说它是不动的，没有动静的，多数都是属于线断或者是电机坏掉这个就是故障代码2。这里要看这里数字2，如果是数字3就是这个机头机头，你看一下这是机头它也会出现这个推排头这个推排头动来动去。或者根本不动，动来动去一般是这个光控这个机头这里有个磁控磁控光控的问题，或者是主板坏掉，线路断掉，就这几个问题然后它如果不动不动也可能是线断了，电机坏了就是这个故障代码3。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假如这里数字是4就是看一下这个4个方位4个方位就是这个铝条，这个4个方位它也会是出现这种情况，起来下去起来下去，或者不动，动个不停。然后就是这个磁控或者这根线或者这个磁控主板它坏掉就是要动的情况不动的情况一般就是这个电机或者插线或者主板烂掉，或者卡死是有动静的卡死我们是强行取出来的。然后就是故障代码5，故障代码5一般是电机过流引起的，多数情况都是这根中生线断掉这根线断掉，它就出现故障代码5。如果是故障代码6，它就是电压过低，或者是变压器的问题刚才我们讲了这个故障代码是多少，然后怎么去找，怎么去处理，我们就是看到这个视频，然后点我的头像，点这个进去，这里有个符号，看见没有？在这里有个收缩的符号，你点这个符号就可以收到刚才我们说的故障代码12345的这个维修视频。找到这个维修视频过后，你就知道怎么处理了就在这里搜。你比方说故障代码3我们这里搜个故障代码3，故障代码我们搜一下，它就会出现这个故障代码3的你看一下是不是故障代码3的情况，它就会出来，然后我们根据这个就可以自己处理了。如果你需要任何零配件，也是到我的主页点，你就可以点这里进入店铺点这里进入店铺，然后你就可以找到你需要的你需要的任何一个产品，看见没有？关于产品的使用和安装方法也是刚才那样没关注的老铁记得关注一下下期更精彩。